最近为了要重新启用核四这个议题，这个民进党的这个立委罗品瑜呢，批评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侯友宜的核能政策，不过伊嘛被质疑讲，因老爸罗景林是分霸原能公司能源公司的董事长，伊旗下公司有8成的政治现金关乎民进党这个人选，批评罗品瑜伊的反核的立场是保护因家族的财路，更体讲伊是分霸的小公主，分霸发声明表示讲，罗景林持有的股权较无总数的1%。唔是这个大股东，嘛是呢，唔是因家族的企业。带我一起进入国会。太阳会世代出现的民进党立委罗品瑜进前批评国民党总统参选前侯友宜的核能政策，说颠倒红指旗，伊老爸罗景林是分霸能源的董事长，黄景体是分霸公处。国民党召开记者会批评罗景林101到111年，旗下公司的政治现金拢总778万，其中665万关乎民进党的人。不只是挡到了云豹小公主的家族财路，而是挡到了整个民进党的家族财路。我父亲所持有的股权根本不到公司总数的1%，更遑论说这个是家族企业了。不过继续去南洋这期是为了老爸公司政治性反响，讲清楚才能以招公信，否则我们发现赖家就是高于国家利益的实体的一个状况。任何一个身为本区新北市第12选区，或者是说其他核电厂所在地的民意代表、地方首长，如果不公开表态对核电厂核电的看法，不站在居民的立场发言，那绝对就是非常失德又失职的政治人物。分霸能源讲，罗景林在1998年担任立委时，是过来头一回提出奖励再生能源发展条例立委，为2017年12月开始担任分霸能源董事长。那罗品瑜其实在2020年1月才赢来担任立委，分霸嘛强调，若是个无影无迹谣言损害公司形象，会依法捍卫公司权益。Hello， 我是郑雅芳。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